我们今天先从吴松一家这个三代人坚守山村当老师的故事先分享起，你有什么样的感觉？吴松一家他是一个教师世家，对，而且从他爷爷开始啊，他爷爷是师范毕业的，所以在那当老师，所以我们可以从他爷爷身上看到，乡村教师不仅仅是教师那么简单，他实际上是那个区域的一个中心，很多人会去请教他们，跟他们谈一些不一定是学校之内的事情。那么一个教育世家，他的家风就不仅仅是教育家风，他的家风比别的家风更容易影响一个地方的民风和一个地方的社会风气。对，当然从他们这个武松老师这个故事来看，好像很多观众可能会有点略略不习惯，因为咱们这个叫儿行千里，好像我们看到他们一家三代没怎么行千里，都守在乡村里。对，但是有的时候坚守就是远行，守得越久就是走得越远，这是一个。第二呢，还有他们的那么多学生就像他们的孩子一样，也是他们的儿。对，他们走出去了，他们用坚守换取了更多的儿行千里，所以特别了不起。刚才这个让人热血沸腾的这个杨帆还有他们的家人的故事您怎么看？因为我们知道维和军人啊真的是了不起的一群人，杨帆的儿行千里和他战友的儿行千里实际上背后是中国的日新月异，日行万里，只有国家日行万里，他的子女才能远行千里。所以我想所有这一切都告诉我们，这一切来自多么不容易，强大的祖国派杨帆和他的战友到大西洋岸边去维持人类的和平，但也正因为有这样的好儿女走出万里去维护世界的和平，才为这个祖国，为我们这个国家去承担起一个大国的国际责任，去塑造大国的国际形象。虽然一个是守在一个山村没有离开，一个是远行万里去到国际上来维护和平，但是都能感觉到这个国家的兴盛和国家的希望。是对，谢谢钱老师的分享，谢谢，感谢您，感谢。